弟子規。弟子規，聖人訓，首孝弟，次謹信。泛愛眾而親仁，有餘力，則學文。父母呼，應勿緩；父母命，行勿懶。父母教，須敬聽；父母責，須信承。冬則溫，夏則正，晨則省，分則定。出必告，反必面。居有常，業無別。事雖小，勿擅為；久擅為，子道虧。物雖小，勿私藏；久私藏，親心傷。親所好，力為具；親所惡，謹為去。親友傷而親憂，德有傷而親修。親愛我，孝何難；親憎我，孝方宜。親有過，假使更，而唔識，又唔升。諫不入，月復諫。好一隨，達無越。親有疾，若先嘗。晝夜侍，不離床。喪生年，常悲咽。居處別，酒肉絕。喪盡禮，祭盡食。視死者如視生。多謝大家。